那是他们的损失，谁需要大派对呀？阿克，我有办法让你们开心。我最心爱的传统小矮人，传统，一起来吗？好，很好。首先唱采集歌，一首弗雷明格拉德民谣。我爱民谣。每一年十二月，我们聚在一起，向一位小矮人献上敬意，为曾经拥有的朋友，我们称他弗雷明格拉德。节奏，深深挖掘我们美好的过去，在他鼻孔里塞进青草一缕。鼻孔，愿他安息成为传说。哇哦，好饿！哦，弗雷明美军多。现在舔他的前额，再许个愿，再来该谁？